长毛准备一束花，吼，要来送给咱的妈妈。这是我们的吴绰黎，咱的模范妈妈。哇，今仔日咱的子女吼拢回来啊，吼，啊，咱的爸爸妈妈吼拢非常欢喜啦，吼。哦，咱的妈妈看着咱的小朋友回来，共度欢乐的母亲节。因为你那波上能先泡冻点，都知道哦。好，来看前面喽。哪一个？来一张，就这样，不要动哦，加一张。
就被踢爆的。